我国南部海域岛礁四个项基础设施逐渐完备以来，就对周边海域突发的紧急情况提供了各种帮助。人们已经认识到它对我国未来开发这片海域所起到的关键作用。日前，南部海域突发了一起紧急事件，空军则从我国遥远的贵阳机场调用了一架飞机前往事发地点处理险情。这次处理过程果断而又快速，受到了各方的一致好评。那么这次到底发生了什么情况呢？8月9日15时，南沙某海域正在作业的一名渔民突发脑溢血，情况危机，如若不及时处理，恐有生命危险。由于当时海上气象条件较差，附近的海警船如果强行转运患病渔民的话，长距离颠簸可能会加重病情。为了能在第一时间将其送往医院治疗，我军战机接到上级命令后火速出动，降落永暑礁后，一时间参与运送的急救车警报声响彻岛礁，各方通力合作，将这名渔民及时送往了三亚某医院急救。目前该渔民仍然处于昏迷状态，尚未脱离生命危险。从以上事件来看，虽然渔民目前生死未卜，但是无论从反应速度还是救援速度上，我军都堪称优秀。放在四年以前的话，恐怕类似的情况只能听天由命。巧合的是，不仅在民用领域，我国岛礁发挥着无法替代的作用，在军事领域，他们也担负着南部海域哨兵的角色。8月10日，美军一架 P-8A 反潜巡逻机突然飞入这片海域，接下来他收到了来自岛礁人员的警告。在飞行过程中，美军机组共收到了六次警告，这里是中国，立即离开，保持距离，不要引发误判。为了避免不必要的麻烦，美军机最终无奈离开了该海域。因此，从以上两起事件看出，花费巨资建设的岛礁是非常值得的。可以想象的是，随着我国未来对南部海域的开发日趋深入，类似的情况将时有发生，而这座屹立不倒的不沉航母将是我们最忠实可靠的守护神。